可是我们不能逛太久，我们还要加练完。哦，对。好了，走了。好嘞，我都流完到大汗，还是我要卸妆啊，而且现在时间已经晚了。好啊，我们可以用看那个上次那个厂商给我们的卸妆水啊，感觉很好用呢。哦，好好好，好，走吧。哦，你看它有三种，嗯，这个是保湿型的，这个看一下是清爽型。然后这一个是深层肌精型的，嗯，感觉到不错哎。对啊，贴出很好用哎。嗯，而且看它不含香料跟酒精哎，嗯，这样对皮肤很好。对啊，你觉得我们今天要哪一个？嗯，清爽型的好了。好啊，我们先试试看这一瓶好了。会不会用掉很多化妆棉？哇，你看，卸得很干净，好脏啊，连眼妆也试一下就掉了。噔噔，结果揭晓，只需要用两个化妆棉就可以把妆全部卸掉了。对。用来来回回擦拭，感觉很轻松。嗯，而且它要是接触到眼睛的话，也不会觉得很刺痛。嗯，我觉得卸完脸，毛孔好像在呼吸，很清爽哎。对啊，感觉皮肤很水嫩。巴黎莱雅的卸妆水有独家的磁力导出科技，嗯，所以呢，它能把我们脸上的浓妆还有妆污轻松的卸掉。那这瓶深层肌精型的是适合化浓妆的时候使用的，做保湿型的话，就是皮肤比较干的人就比较适合用这一瓶。我以为卸妆水卸完会有种干涩或卡卡的感觉，但是巴黎莱雅卸妆水完全不会。我觉得就算没有马上洗脸，也感觉到肌肤很干净、很清爽。有兴趣的可以买来试试看哦。